三十出头，就是没有男朋友，看着别人手牵手啊，心里感觉酸溜溜。尤其是到了晚上，我一个人很难受，眼泪不停地往下流啊，只好抱着他紧抱。其实到了晚上，我一个人很难受，眼泪不停地往下流啊，只好抱着他枕头。可惜我不爱你，可惜你吗？